嚟自澳洲嘅品牌 Karoo， 除咗兼顧產品輕盈之外，更加保持佢嘅堅固度。設有加厚座背墊，令用家更為舒適。Karoo 同 CFiber-S 嘅分別 ：Karoo 前輪為7寸，而 CFiber-S 前輪為6寸。後轆方面 ，Karoo 為12寸 ，CFiber-S 為10寸。控制器方面 ，Karoo 採用 LED 液晶顯示版面，控制器操作靈敏，更加有行駛速度顯示。設有速度加減按鍵、靜音模式等等。控制器更附有 LED 照明燈，喺夜間行駛更加安全。電池裝拆簡單，方便旅遊時攜帶上飛機。電池箱表面更設有電量顯示器，使用者會更準確清楚電池電量剩餘多少。Karoo 更設有無線後控裝置，照顧者更加容易幫助使用者操控輪椅。Something's going